女人举起手枪瞄准空无一人的悬崖，一颗子弹刚刚发射却被无人机挡住了去路。可眼前的女人并没有因自己枪技高超而兴奋，因击中无人机，两人位置已经暴露，所以两人便立即驾车准备逃跑。只因他们刚刚盗取了价值连城的宝石，所以便引来了无人机的追杀。很快无人机便追了上来，对着两人发射出数枚子弹。眼看无人机穷追不舍，于是小美便和金姐调换了位置。随后小美便拿出手枪装上子弹，对着无人机就是一枪。很快距离他们最近的一架无人机就掉了下来。这时远处的无人机便多了个心眼，只在远处向他们发射子弹，而且无人机飞行的轨迹也在迅速的转变。眼看手枪已经派不上用场，小美便拿出冲锋枪准备解决第二架直升机。可由于敌人在上他们在下，明显的敌强我弱，无奈之下金姐只能开车一个劲的闪躲。话音刚落，在一个转弯处，小美举起冲锋枪，随着一颗子弹的发射，第二架无人机就掉了下来，成功躲避追杀的两人兴奋极了。于是俩人就来到一个僻静的地方，想要休息一会儿。可他们刚准备去找地方方便时，一枚炸弹凭空而落，直接炸毁了他们的车子。还没等俩人缓过神来，一连串的子弹向他们发射而来，他们被逼得赶紧躲在了石头后面。这时小美便从背包里掏出手枪，借助烟雾的掩护，一枪击中了直升机。没有交通工具的两人只能徒步来到第二个站点。他们翻山越岭，终于来到了接应点。J'en peux plus là, qu'on enchaîne les contrats. T'as pas envie qu'on se barre quelques jours? 原来两人是一名盗宝者，他们这次的任务就是盗取价值连城的宝石。可这时的金姐却受够了这种颠沛流离的生活，于是两人便决定脱离组织，像鸟一样过着自由翱翔的生活。他们拿出事先准备好的滑翔衣，一跃而下便飞向了悬崖。小美和金姐准备开启自己新的生活，俩人飞过沙漠，越过大海，终于来到了一片森林里。这时只见金姐眼睛闪过一束亮光，她伸出右手轻轻一推，眼前便出现一个神奇的隐形门。当大门关闭的瞬间，周围的一切又恢复了正常，屋内物质齐全，所有生活所需应有尽有。于是俩人便庆祝起了这自由自在的生活，开心的唱起了歌。玩累了，他们便躺在床上睡着了。就在这时，他们喂养的兔子便从洞里悄悄钻了出去。就是兔子的这一行为，便给两人带来了杀身之祸。熟睡中的两人被一阵阵枪声所惊醒，小美迅速拿起手枪，好在他们房子的构造足够坚硬，不然俩人早就一命呜呼了。看着一颗颗子弹朝他们发射而来，金姐非常郁闷，他们的房子这么隐蔽，是不可能被发现的。可此时的子弹却像长了眼睛一样，一直朝他们的房子发射而来。此时的小美认为这些子弹都是瞄准她的，她怀疑对方是不是戴了透视眼镜。金姐告诉小美，只要我们躲在这里不出去，消磨掉对方的耐心，他们就会离开。随后外面便一片寂静，俩人终于放下了悬着的心。可就在这时，外出玩耍的兔子却从洞口钻了进来。金姐瞬间觉得大事不妙，一阵阵子弹从洞口发射而来，兔子暴露的洞口竟成了敌人发射子弹的射击口，两人再次陷入危险之中。可眼看这么好的机会，敌人居然放弃了扫射，由此可见他们只是想给两人一个警告。可不料一阵阵枪声过后，贪玩的兔子却死在了敌人枪下。于是第二天，金姐便找到了她的老大露丝，她告诉露丝自己不再干这种勾当。Je ferai pas d'autres coups. Mais crache un chiffre. 露丝告诉金姐，只要再完成一次任务，我就放你离开。眼看金姐心意已决，于是露丝便叫来手下，拿出事先准备好的子弹塞进枪里，随后一把拽住金姐的哥哥，威胁金姐。无奈之下，金姐只好接下任务。可想要盗取价值不菲的名画并非易事，于是他们就找到了朋友黑妹。黑妹是一名车技高超的赛车手，有她的加入，任务一定很快就完成了。于是三人便计划着如何盗取名画。在商议结束后，他们就开启了行动。黑妹乔装打扮成一名女郎，和金姐跳起了舞，而男人则被两人优美的舞姿所吸引。可殊不知，这即将是这群男人的死期。小美早已在合适的地点准备着时刻射击。就在这时，正在跳舞的金姐突然停了下来，只见她眼睛一眨，一枚子弹便朝左边的男人发射而来。根本来不及还手，几个壮汉就这么轻而易举的被解决了。随后他们又伪装成了雕像，藏在博物馆内。到了晚上，他们就开启了盗宝行动。小美来到监控室，直接击毙了3个保安。紧接着金姐又破坏博物馆的电路，可就在这时，她却发现了门外的保安，于是便喊来了小美，瞬间解决了他。等到金姐走到走廊尽头时，终于发现了他们的目标。就在金姐认为名画即将到手时，一名男子便走了过来，他还无聊的跟金姐聊起了天。在金姐的一顿忽悠下，250就瞬间变得更250了。男人边跳舞边欣赏着金姐摘下价值不
菲的名画。等金姐打包完毕后，男人还期待着跟金姐的下次见面。就这样，他们的任务已经完成。可金姐并不想把画交给老大露丝，于是金姐就决定彻底摆脱露丝的操控，并给兔子报仇。第二天，她假装带着名画回来交差，而另一边的狙击手小美已经在对面楼上做好了射击的准备。可不料，细心的露丝却吩咐手下拉上了窗帘，这让小美顿时不知所措。殊不知，露丝已经知道了他们的计划，并嘲笑他们不应该这么冲动。可露丝话音刚落，一名手下就死在了她面前。随后，一枚子弹直接击中了露丝的脑袋。就在这时，警察赶了过来。金姐知道自己已经逃不掉了，于是她便决定用自己的生命换取小美和黑妹的自由。可是小美却不愿意丢下好友独自存活。看着金姐中枪，小美终于放弃了抵抗，便快速起身跑到了楼顶。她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生命中最重要的人离自己远去。从此以后，小美便一蹶不起，她还在为金姐的死而自责。直到这天，黑妹带她来到一个地方，她看见帐篷中一个孩子。黑妹告诉她这是金姐的孩子，而金姐并没有死。从此之后，他们便金盆洗手，过起了幸福生活。